日，蓝盈莹与男友同框现身首都机场，两人头戴情侣棒球帽，穿着简洁大方。蓝盈莹身着白色 T 恤，搭配蓝色牛仔裤，自然清新；男友则身着灰色上衣，搭配卡其色休闲裤。两人手牵手一路的低头无视镜头，甚是甜蜜。当日播出的某节目中，蓝盈莹大秀歌喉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吧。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你，慢慢的陪你，慢慢的老去，因为慢慢就是最好的原因。听着蓝盈莹弹着尤克里里，唱着慢慢喜欢你，是不是感觉自己也慢慢开始了甜蜜的恋爱呢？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